涉嫌抄襲上海世博推廣歌停用。2010等你來，世界擁抱在上海。上海迎接世博嘅推廣歌2010等你來被指抄襲日文舊歌。2010等你來，就像魚兒在等海。我來人間找回白春，給你一個大午餐。佢係日本女歌手岡本真夜，首歌係佢97年嘅作品，就這樣一直愛着你。唔少內地網友計過，兩首歌嘅相似程度高達90%以上，仲自製比較影片放上網。李寧同劉翔唱嘅部分就好明顯。在海的故事中訴說，卻不平凡。這是個神奇時代，我們要把奇蹟點燃。官方推廣歌竟然涉嫌抄襲，有網民鬧作曲者白痴，同批評世博當局兒戲。世博當局已經決定暫停用首歌。作曲嘅妙心係內地著名音樂製作人，係 Sony ATV 大陸區詞曲領軍人物。佢幫過韓雪同陳坤等著名藝人製作專輯，過去亦有唔少作品被指抄襲。內地官方推廣歌曲涉嫌抄襲唔係第一次，08年北京奧運主題歌《我和你》都曾經被指抄襲內地音樂人鄧偉標一首純音樂《無國》，但事件後來都不了了之。